诸法等性本机法界中，自现圆满生生有无名，离障本来护主能尽把七情无垢光真常护我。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发了菩提心之后，现在我们继续讲弥勒菩萨所造的大乘专经论。大乘专经论呢分了24品，实际上通过无上五义的方式进行开显。无上五义当中呢，前面先讲到了所安立，然后是这个分别所知、所思维不可思议，像这样一种4个科判呢，都通过这个总说的方式先讲的菩萨道。那么在这个后面的这个圆成正德当中呢，可以说讲到了如何修正这样大菩提的这样一种殊胜的方法。那么就说是具体的方法呢，就在明信品乃至于可以说是信佛品之间呢进行宣讲。最初呢就宣讲信心，那么是作为整个可以说是去入大乘道的信心，分别呢也可以作为去入这个求法的这个信心。那么讲了之后呢，现在正在讲这个求法品。那么在讲求法品的时候呢，如是呢就是讲到了可以说是这个可以怎么样寻求教法，然后是作意它的功德差别等等这方面呢做了这个观察。那么现在呢正在讲如何寻求呢，也可以说是教法和正法2个方面进行观察的。那么前面呢对于可以说是这个寻求教法方面已经做了观察，就前面呢以这个三藏这个作为这个所求之境。然后呢，通过可以说是什么样的一种方式寻求得所缘，然后呢，通过什么样的作意来可以说是寻求三藏，这个内容呢上面已经宣讲了。那么今天开始讲第2个科判。第2个科判呢就是寻求所证之法分11。那么就是说所证悟的法是什么？能证的法前面已经讲过了可以说是这个可以说能证或者说是他的这个教法方面呢已经讲完了，他就说是三藏。那么就是说所证悟的法呢所证悟法的方面呢，就11个方面了。第一呢，就是讲寻求真如；第2是寻求如幻；3寻求所知法；4寻求轮业；5寻求唯识；6寻求体相；7寻求解脱；8寻求无有自信；9寻求无生法忍；10寻求就近一乘利益；11寻求无明。那么11个科判当中都是所证悟的。那么应该所证悟的法当中呢，第一个是真如。那么这个真如呢，就说是真实义的意思。那么这个真实义和前面所讲的第7品当中的真如呢，可以说稍微不同。那么因为就说是7品当中所讲的真如呢，完全都是按照这个究竟的法性来讲的。这个地方的真如呢，就是讲到了这个遍计值的真实性，然后呢依他起的真实性，圆成式的真实性。也就是说真如和真实呢，有地方就是一个含义完全是一个含义的，只不过它就说是这个它的质方面不相同而已。也就是说遍计值的真如怎么样，它自己是怎么样一种体系，就如是觉者。遍计就是说依他起的真如呢，就是它是怎么样体系，就如是觉者。然后呢圆成式的体系呢也是这样的，它的真如也是，它是怎么体系呢，就是如是觉者。这方面叫做寻求真如。第2个方面呢，就讲寻求如幻。那么寻求如幻呢，就讲到了这个一切万法，或者说是一切依他起和一切遍计值都是如梦如幻的。这方面呢，必须要了解。那么就是了解到依他起和遍计值如梦如幻呢，就比较容易帮助我们去入这个真如性，比较容易帮助我们呢，就是说是打破种种实质。所以说必须要了解一切万法如梦如幻的。第3个呢，寻求所知法。那么寻求所知法呢，就是说是对菩萨来讲，他应该就是说是了解的4种法有4种法，这个是可以归纳一切万法所以说叫做寻求所知。然后呢，第4寻求轮业方面呢，主要是轮回是怎么样升起的，怎么样断除，然后涅槃是怎么体现怎么样获得，也就是如何断除轮回获得涅槃呢，就是在这个第4个科判当中讲到的。第5呢就寻求唯识。那么寻求唯识呢，一些万法都是唯识的体性这个方面呢就是在第5个科判当中讲的。第6呢寻求体相。体相方面的话就是能相和所相，以能相和所相2个方面呢进行观察体相的这样一种含义。第7呢就是寻求解脱。那么怎么样获得解脱，什么是解脱，这方面呢就在第7个科判当中讲得很清楚的。第8呢是寻求无有自信。那么无有自信当中呢这个可以说是遍计值是怎么样无有自信的，依他起怎么样无有自信，圆成是怎么样无有自信的，这方面呢就讲得很清楚。主要是说三自性无有自性的意思。那么第9呢就是说寻求无生法忍。无生法忍呢以前我们讲过有8种无生法忍，8种无生法忍呢就是从8个侧面来讲，所以说在这个第9个科判当中呢就是专门提到这个问题。第10呢是寻求就近一乘利益。就是说是这个在大乘专经论当中呢，这个问题是主要是依靠随理唯识宗，或者说依靠这样一种这个不了结的观点进行宣讲的。那么就是说是这个3乘就近，然后呢就是说宣讲就近一乘呢它是有密意的，就是说寻求就近一乘的密意，就是说是宣讲一乘它有密意，实际意义上应该是3乘，就这个含义。第11呢寻求五明，讲到了五明的体相，然后呢为什么要寻求五明等等这方面的内容。
那么这个就是对这个索证法当中11个科判的内容呢做一个简述。然后下面开始讲第一个科判呢，就讲寻求真如。宋词当中就讲到离二即迷一，无说无细论，三应即二尽三辟显。那么在这个一个宋词当中就讲到了这个真如性。那么讲真如性呢，可以说是这个讲到了3种真如。那么就说是遍计值的真如，然后呢就说依他起的真如和这个缘成时的真如，就3种。那么这3种当中呢，第一个离二这个问题呢，就是讲到了这个遍计值的它的真如性。那么迷一这个问题呢，就讲到了依他起的它的这个真如性。然后呢无说无细的呢就讲到了缘成时的这个真如性。那么就这个3个方面呢，就是这个次第宣讲。首先讲第一个离二呢，就是讲这个遍计值的体性。那遍计值是什么样的体性呢？实际上在这个内外法当中呢没有一个真实的这个能境和所境，也就是说离开心识之外呢根本找不到一个单独的外境。因为这样一种遍计值是在依他起的前提下面安立的。依他起呢，它就是心心所法。那么心心所法的话，实际上就是有这个显现色法方面的，也有显现这个内法方面的，本身是一个心。但是呢就说是这个通过众生的分别，通过众生的虚妄分别呢，他就认为外面有一个真实的这个外所取，里面呢有一个真实的能取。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有了这样一种这个比较粗大的能取和所取。这样一种能取所取呢，就是它的这个遍计值的相遍计值的相。然后离二呢，就是说是它实际情况来讲实际上是没有二的，根本没有二。但是呢，众生与虚妄分别认为有二有这样一种这个2种法。比如说我们在没学佛之前，或者说在没有学唯识宗之前呢，就认为外面有个法一个所取，里面有个真正有一个能取。那么心和外境呢都是这样别别他体的。学了法之后呢，就知道虽然有这样一种可以说外境和内性，但实际上它不是2个法，就是离开二法的体系的，它就是唯一单单的一个心识法。所以说离二呢，可以说一方面是从这个遍计值它自己的这个真实本体来讲，一方面说是离二的，没有这个真实的二取，但实际上呢，通过虚妄分别显现了这个二取。就是这个离二，它实际上有2层含义。它本身体相来讲是绝对没有二，没有就是说能取所取的。然后呢，就是显现的时候，好像是有能取所取，就众生执着有一个单独能取所取，这个就是说是这个遍计值它的这个体相，它的真如。那么第二个问题呢，就讲的迷一。那么这个迷呢，就是指迷乱。那么什么是迷乱呢？就是二取法就是迷乱。比如说呢，遍计值就是它迷乱。那么就是说是这个迷一呢，就讲依他起。那么也就是说，依他起的心识呢，是迷乱的所依处。也就是说是遍计所识的这个升起处。也就是如果根本没有依他起的话，就绝对不会有这个遍计值。遍计值是在这个依他起的这个基础上面安立的。那么就是说讲依他起的时候呢，主要就讲心心所法。心心所法就讲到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就讲到这样一种依他起他自己的体系。那么如果说是加以讲心心所的时候呢，就是简别于外境的这样一种心和心所法。那么就说8种心王，然后还有很多诸多的这个心所。那么像这样的话狭义的是这样讲，但是如果讲广义的时候呢，外面的一切万法，一切三界都是心心所的体性。就是说一切三界都是心心所的体性呢，那么就说是一切山河大地也好，一切轮回也好，反正呢只要我们能够想到、能够体会、能够见到的一切内外诸法，全都是心和心所。离开了心心所之外，绝对没有一个其他的任何一个法。所以说呢，像这样一种这个依他起呢，就是三界的心心所。那么就是说三界心心所，它是一切迷乱的所依就是说是遍计所知的依靠处。这个就是说是依他起的自性。他就是说这个的问题当中呢，就讲到2个，一个是依他起他自己的体性是什么，他自己的真如是什么呢？一方面就是说心和心所，就他自己的体性。然后呢，迷一呢就讲到了他是迷乱法的依靠处又讲到这个他是遍计值的这个升起之处。有了这个一种心心所呢，就绝对有遍计值。所以说呢，在这个后面讲这个修法的时候，就是讲为什么要把这个遍计值和这个依他起二者同等要断除呢？就因为这个依他起它就是升起遍计值的因。所以说如果你没有把它这个彻底断掉的话，它还会依靠这个依他起，还会升起这个遍计值的，还会升。就算是现在我们通过闻思认识到了这一切都是心心所法就是说是根本没有遍计值。即便是升起来了，但是在有正念的时候呢它可以就是说起作用。一旦妄念之后呢又会依靠这个心心所作为依靠处，又会升起迷乱法。所以说如果要彻底断掉遍计值呢，那么你就要把依他起彻底断掉。怎么样断掉？那么就是说观它的空性。
啊，就是说一切心所本身是空性的，人物和法物二者这个本来空呢，就可以断掉一他起。如果把一他起断掉之后呢，你的变即子从哪里生根呢，就绝对不会有了。所以说像这样讲的时候呢，就是迷一就是讲一他起他自性。那么在这个寻求真如当中呢，就把这个一他起的这样一种体性，它的真如呢做了可以很清楚的抉择。然后下面讲无说无系论呢，就是讲缘成实的体性。那么讲缘成实的体性呢，它就说是一种这个无说就是首先第一个呢就没办法言说的，没办法宣讲。然后第二个呢是无系论，就离开一些系论的根本就说没有任何系论。这方面的系论呢没有办法安立在这个外境当中，也没有办法安立在这样一种这个佛的这个相续当中，只有安立在这样一种凡夫的相续当中，或者说是在这个或者说是在这样一种这个初定位的菩萨类型当中如果那个像这样观察的时候呢，就只有这样安立了。所以说我们说这个系论呢，就是内心当中的一种状态，绝对不可能安立在外面。外面这一些法呢，反正你认识不认识，它都是本性空的。那么就是说，如果你执着的话，就成了系论。如果真正对它不执着呢就说是离系。所以说我们说要这个离系呢，绝对是在内心当中去这个修持的，就是把自己内心当中的执着的状态全部泯灭，就叫做无系论。而这样的无系论就不能够说就不能够跟随这样一种笑点跟随别人这样的说法说一切无系论。别人说无系论他有他的定解，或者佛陀说无系论佛陀已经现证了。所以说呢，我们自己跟随别人说无系论，这个是对自己的修法来讲是没有什么大必要性的，没有什么大必要。所以说只有自己内心当中真正的就是安住在空性当中，真正能够把这个系论打破的话，才算是自己的东西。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必须首先通过理论的方式做详尽抉择，然后要去实修，就是要去这个靠近这样一种诸法志向，这个时候才能够真正的现证无说无系论的这样一种这个分别法这样一种缘成实的这样一种差别的体相吧。所以说像这样讲到这个无说无系论呢，它就是这个缘成实，而真正的缘成实呢，就离开了这个二取离开了二取变即子，然后也离开了一他起，离开了一他起和变即子二者的志向，就是真实缘成实的体相，完全都是缘成实的体相。所以说从这方面观察的时候呢，就是讲到了三自性它如何是真如的。当然我们就知道了，真正的讲这个三种真如当中的话如果按狭义来讲，只有缘成实是真实的真如，其他的两者呢一个是世俗当中不存在的，一个是仅仅是在世俗当中存在的。缘成实才真实在生命当中存在的，它才是真正的这个真实性。但这个地方讲各自的这个真实的状态就是说是这个变即值是什么样状态，其他祈求缘成是什么样状态，如是抉择就叫做寻求真如这方面讲到了三种真如性。然后呢下面讲三应及二境。那么三应呢就是讲这个对这个三种真如有三种应该了解的三种应该了解的。第一个呢就是说是对于离二这个变即子来讲对离二这个变即子来讲，他应该知道应该了知应该了知的。所以说呢，就是应该知道这样一种就是一种变即，就是自己的一种分别而已，完全是自己一种分别而已，根本没有一个外面的一个这个所谓的一个实有的外面的外境的索取法，然后有一个和批别他体的这个心识，这方面根本没有，这个方面就是应该了知的。打个比喻讲就应该知道这样一种这个神智方面呢本身没有蛇，我们见到这样一种蛇的这样一种这个它的形象实际上都是一种迷乱，完全都是在这个神智上面的一个错乱依靠黄昏，依靠自己的眼识可以说是这个受蒙蔽就在神智上面呢就见到一个这样一种蛇相。实际上这个神智呢就是这个蛇的这样一种依靠处，如果在我们的门口或者在某个阴暗的角落当中根本没有这条绳子，你怎么可能在这个地方升起一个蛇执呢？所以说呢，你这样一种蛇的执着就是依靠这个绳子而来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蛇它自己根本没有，就属于一种应知的这个应该了解的这样一个体相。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说是这个可以说对于迷一的这样一种依他起呢就是应断它就是应该断除的。为什么应该断除呢就是因为这样一种这个一切种种的变即法就是依靠这样一种依他起而有。什么时候有这样一种诚实的依他起的执着呢？他就会依靠这样诚实依他起的执着，如是的升起变即执就会升起变即执。所以说我们说，如果从比较了结的观点来讲，真实的要断尽这样一种这个变即执的话，一方面我们说就在这个忍为的时候，它可以善助为实，一方面是这样讲。那实际上真正要断尽变即执，应该是在初地的时候，因为初地的时候它是能够可以说真正的现证这个依他起无自性。所以说能够现证依他起无自性空性的话，从这个时候呢就是通过依他起作为迷一的这样一种这个通过作为迷一的这样一种这个体性就根本不会存在了。如果它的迷一不存在的话，就肯定不会有变即执绝对不会有变即执的。所以这方面呢我们可以了解，或者就是说按照以前我们讲过吧，看不以前也讲的时候也讲过，真正的这个广义的变即执像这样的话，十地菩萨都可以安立有。
所以如果从广义的角度来讲，肯定释地菩萨他这种遍计执都会安立，他一种错乱啊，一种错乱，一种执着。虽然就是说是观待三昧来讲，八九十三境界他无分别智慧或者自在了，但是和佛相比呢，他仍然还是有细论的，仍然还是有课程。如果像这样讲的时候呢，他认识的这一切法，在初定位的时候甚至所认识的这些法呢，实际上还是一种错乱啊，仍然是一种错乱。所以说广义来讲，释地菩萨都有遍计执的，就是因为他依他起的这样一种这个根本还有，依他起的这样一种这个根本的这样一种无明的阿赖耶识的心识没有彻底转移，依靠他做根本，那肯定就会升起来的。所以说像对这样一种问题的时候呢，应该做这个详尽的分别。所以说呢，这个依他起的自信绝对应该断这个不用讲的，绝对应该断的，就是说是没有什么客气，没什么保留，绝对应该断。只不过就是在这个初地菩萨的这些相续当中的时候，他初定位或者是这些方面讲的时候呢，他对依他起没有这个实质他就没有个实质，但他的现象基本上作用呢还是应该有的仍然有。所以说呢，在这样一种这个入定位的时候，应该承许是断掉的。然后在这个初定位的时候呢，就说是他根本没有执着，对这样依他起的心识呢就没有执着的。这方面对依他起来讲是应该这个断掉的。然后呢，三印当中的第三印呢，就是讲到了无说无细论对应缘成实呢，缘成实应该尽就是应尽。为什么说缘成实应尽呢？从缘成实他自己的本体来讲，他没有一个什么应该尽的，他本身就是如是清净的。但是呢，从这个显现，从这个世俗的这个侧面来讲的时候呢，你的缘成实的本性再怎么本来如是清净，但是毕竟现在已经在轮回了毕竟现在已经有课程了。所以说我们说从这个侧面来讲呢，缘成实应尽不是说他自己的本体应该净，就是他上面的课程应该是清净的。他的课程不清净，没办法显现这个缘成实的本身状态。他的课程清净了才可以显示缘成实的真实状态。所以说呢，从这方面观察的时候，我们说在初地位的时候呢，在入定位它能够现前缘成实，现前缘成实是肯定这个依他起和遍计执二者是绝对隐没的绝对不会显现的。所以说像这样观察的时候呢，就说是这个缘成实他自己是应尽的。这个方面讲到了这个三印当中讲的对照前面的三种自性进行观察。然后二境呢就是专门对这样一种缘成实的本体，对这个缘成实的本体进行宣讲。因为这个清净呢，按照可以说是中观或者说再按照这个唯识宗的观点来讲，都有两种清净一个就是说是自性清净，一个是这个离垢清净这两种清净是绝对有的。那么这个二境呢就是讲这两种清净二境呢就是说是一个是本来清净。本来清净的话，就是说是这个，不管你认不认识，反正的法界之相，或者你自己的这个本性，一切有情的本性就是这样清净的，本身就是这样清净的，所以说这个叫做本来清净。然后呢，就是说实际离垢清净呢，就是说你说你是离垢清净，如果你是凡夫的话，那么还有这样的垢染，如果是有垢染那么肯定就没有办法，就是说是现前二清净的佛果。那么就是如果有垢染，也就是说如果你有垢染你还是凡夫，如果你有垢染你还是在轮回，有垢染你仍然要感受这样一种这个痛苦。所以说呢，从这个侧面来讲，你的自信再怎么样本来清净，但都需要修道，都需要通过道的能对治来把这样一种这个课程清净掉。那么把这个课程清净掉之后呢才可以就是说把这个本来清净的这样的自信显露出来。所以说呢，就是说本来清净和离垢清净二者之间的关系就是这样的。那么既然是这样，我们就知道了，我们一切修道呢，所有的一切修法全部都是能进都是只是进出它的课程而已。修金刚萨埵也好，还是极乐曼杂也好，反正呢你修什么法任何一个法都不可能说从我自己所修的这个法当中升起一个什么佛果。反正你所修的现在一切法，乃至于现在我修空性的法，都是一个能进因，只是能够对治它的课程而已的，它的本性就是这样清净的缘故。所以说这个方面讲到了这个本来清净和一个离垢清净二者之间关系。然后呢就说是二境三辟显对这样一种二境呢，就通过三种比喻通过三种比喻来显示通过三辟显呢，就是说通过三种比喻来显示二种清净。那么就是说这三种比喻呢，又能够作为这个本来清净的这样一种这个自性清净的这样一种比喻，也能够作为离垢清净的比喻三种比喻呢，就是这个共同作为两种清净的比喻的。那么三种比喻我们就知道，第一个是虚空的比喻，第二是纯净的比喻，第三是清净水的比喻。那么就是三种比喻。三种比喻当中呢，可以说是在这个辩证法界论当中最后也讲得很清楚的。然后这个可以说是宝经论当中也有提到。那么在大乘专经论当中呢，这个地方也是提到过这个三种比喻。那么就是第一个虚空呢，可以说是虚空从比喻本来清净来讲，从比喻这个本来清净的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真如来讲的话，本来清净的真如来讲呢，就是说是真如本来是清净的，反正你这个去不去对治它自性就是这样的。
虚空呢也是这样的，它本性呢就是这样清净的，本来就是它自己的自性就是清净，其他的这样一种这个灰尘烟雾啊，没办法真正的去这个染污它，没办法真正的染污它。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讲到了一种这个虚空对应这样一种本来清净。然后纯净呢也是这样的，那么纯净它从它自己的自性来讲啊，我们就不分这样一种有垢位还是无垢位，反正如果是真正的这个精子，它自己的体性应该说是本质清净的，应该是本质清净。如果不是本质清净，就根本不可能清楚它的垢染，根本不可能清楚。能够清楚它的垢染，那么就说明它上面的课程本身就不存在的。黄金的自性本来就是清净的，所以说呢，这个黄金啊对应本来清净这个它的这个意义。然后呢，就是说第三个净水，那么清净的水也是这样的，水的本性呢，它就是清净的啊，不管我们说污染的再厉害，怎么样，实际上呢，水它自己的这个体性来讲，它就是本来清净。所以说呢，这个三种比喻对应的第一个自性清净的内容，然后第二个呢，就三种比喻再去对应这样一种这个离垢清净呢，离垢清净也可以做对应的。也就是说呢，我们再说这个虚空本来清净，如果上面已经有云了的话，如果上面已经有云的话，那么虚空当中如果有云，那么这个云是需要遣除的。你的云不遣除啊，没办法安立一个清净的虚空啊，没办法安立一个非常清净离垢的虚空。所以说呢，必须要这个离垢必须要把这个虚空上面的云雾烟等等全部离开之后呢就显出它这个本来清净的这个本色来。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这个对应这个它的自性来讲也是这样的嘛。现在的话就是按照很多了义的经论来看的时候呢，每一个众生都是佛，一切插头都是清净的，反正就是这样一种体性。但再不管怎么讲，反正现在已经在轮回了，在轮回的时候已经见到不清净的，所以说这样一种垢染是需要遣除的，所以说必须要把上面的种种课程彻底清净掉。这个就和这个虚空的比喻做对应的。然后第二个呢，就是纯金的比喻。那么纯金的比喻呢，它在这个从金矿当中挖出来的时候呢，它上面已经有其他的垢染，有了其他的垢染，就是说这个时候呢，纯金这个时候的纯金呢，就是说因为有垢染的缘故呢，它没有办法就是说真正显出它的本色。它上面有很多这样一种杂质，很多这个杂质吧，所以说像这样讲呢，必须要通过这个可以说是这个金匠吧，通过金匠呢，通过16次的火烧，然后还要水洗呀，通过很多这样一种方式呢，就让这样一种这个黄金上面的这个种种的这个可以说种种的这样一种这个杂质，种种的这样一种这个其他的杂质呢，全部彻底的这个分离掉就是说杂质和这个金子分离掉之后呢，最后剩下了这个清净的黄金，非常非常清净的。通过16次，为什么通过16次呢？因为一次比一次细，一次比一次细，最后到16次的时候呢，一切这个所有的这样一种杂质呢，彻底清净掉就是显出了它的非常这个柔软非常这样一种这个色泽好，又这样一种这个纯洁的这样一种这个黄金的本面。所以说呢，就是这样的。那么通过修道，通过这样一种质量道、加行道，通过见道，通过修道，然后呢，就是这样一种课程呢，是逐渐的远离的。从最初的到最细的就从这个方面的慢慢的就说是这个慢慢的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是这个让它远离这些课程呢，就是说因为他质量道、加行道的时候的智慧出的缘故，他自己离开了障盖他能够遣除的障垢就出。然后呢，就是说是在一地位的时候呢，他的智慧比较细，所以说呢，观待来讲，他所遣除的就是说是遍计的烦恼障所知障。然后二地到十地之间，他智慧越来越细，所以说他遣除的这样一种障垢呢，也是越来越微细的。十地末尾，他的这个智慧最微细，所以说遣除的这样一种这个障垢呢，也是最微细的习气障就是说是这个最微细的这样一种这个所知障的这个习气吧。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最终能够彻底清净的。然后呢，就是对这样一种这个净水做比喻的时候呢，就是说是这个水不清净的时候，那么可以用很多方式让它清净比如说呢，就上面里面混到了泥沙的时候呢，可以把这样这个水不搅动，然后让它就说静下来，静了之后呢，这些泥沙慢慢就沉下去了就沉下去。像这样的话，就它自己的水呢就可以变清净，就是说很浑浊的水，反正呢现在都不能饮用了在这个不能饮，但是你把它这个打起来之后呢，就放一段时间让它澄清之后呢，这个渣子慢慢就下去，然后上面呢这些呢就是非常清净的这样一种水的自性就显出来了。然后如果对于一些非常不清净的这些水呢，还有一种就比如说是以前我们讲过的澄心宝珠，像沉水宝珠吧，像这样的话就是沉水宝珠，这种宝珠呢，反正再污浊的水，把这个宝珠给投下去的时候，马上就清净了不管你是什么样的污染，你什么工厂里面出来的这个污水，反正呢，如果遇到这个澄心宝珠的话，这个宝珠一投下去之后呢，马上就清净。就说明呢，就像这样一种课程呢，也是一种可以离开的并不是水的本性。如果是水的本性的话，根本没有离开的这个机会了。
所以这些比喻确确实实是非常恰当的啊，这些这个虚空也好，这样纯净也好，这个净水也好，那么对这个本来清净和离合清净的做比喻的非常恰当，所以这个方面就必须要了解二境三辟显。这个方面讲到了这个真如当中的这样一种这个殊胜的道理吧，就在这个里面呢就讲得很清楚。所以说呢，如果对这个做归纳的话，我们就知道呢，现在我们正处在一种有够真如位，现在的话正是处在一种这个课程位。所以说这样一种课程呢，通过能修持的道，就是说认清楚遍计值是什么体系，认清楚一他体的体系是什么，认清楚圆成实的体系是什么，把三自性的体系认清之后呢，你就知道如何去修行。如何去休息？因为就是说，因为有了遍计值和一他体，就没有办法显现圆成实。所以说要显现圆成实，就必须把这个遍计值和一他体彻底的断掉，彻底遣除。怎么样遣除？实际上呢，就修持这样一种这个清净的法，修持到能清净的法，修持到能清净法，就前面讲到就这个三印当中讲到了。那么这个遍计值应该知道，我首先要了解这个遍计值是怎么回事，然后要断掉它也不可能，因为它必定还有一他体的自性。所以说我就要把我核心把修法重点放到对自己他体的心识上面去。怎么样对治呢？就是说是这个也可以通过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前面所开显的那样自然道当中了解这些这个可以说是这个解数加行、解句加行，然后在这个是自然道当中、加行道当中呢，首先了解这样一种这个名义它是无自性的，二取无自性，然后离开所取离开心没有离开所取离开能取之外没有所取，然后呢所取没有之后能取也没有，就通过这个方式呢也可以，或者直接通过中观的这样一种观察外境的方式，通过观察这个心识的方式直接破直接就直接把一切外色显现，就通过这个多因大缘起全部都把一切心识和外境通通折破。如果这样一种这个反正就是说三界行心所嘛不管怎么样呢，反正就是说外面的一切法和里面的一切法都通过缘起因的方式全部知道无自性之后呢，其他起如果知道无自性，然后你这样去安住去修持，这样修持好之后呢，然后就现证之后呢，遍计值就没有了，一定圆成实就显现出来。所以就是这样一个方式呢，让我们就是现前的。那么下面再讲呢，法界与世间未曾有少异，众生痴圣故着无而弃有。那么这个讲到了这个法界是什么样状态，然后呢众生是如何流转，如何痴迷的，就讲这样的问题，就是根本不知道真如。本身来讲的话，法界与世间呢未曾有少异就是说所谓的法界就是指这样一种这个法性的意思，世间呢就是指这个有法的意思。所以说呢，这个有法和法性这二者之间呢，实际上是没有少许的差异的。为什么有少异？就没有少许差异。当然就是从实相的角度来讲，并不是从现象的角度来讲。现象的角度来讲，肯定是个法界有法界的体性，然后呢就是说世间有世间的体性，不可能说世界上也是混为一谈，说二者都是没有什么差别的。主要就是从这个实相来讲，真正的一切这个法界呢，就是世间的本性世间的本性就是实际上就是这样的法界。离开了世间之外，你的法界在哪里？就没有一个法界了，因为这个法界就是法性嘛。法性是谁的法性呢？是有法的法性。所以说呢，如果离开了有法，你的法性是谁的法性？所以从这方面讲的话，就说是这个法性就是有法的法性。所以说呢，这样一种这个有法呢，就是这个法性的有法。所以二者之间呢，又是这样非一的关系来进行观察的。那么身体当中呢，就是说是一个没有什么差别都是这个一切有法，一切有法的本性就是这个法性的，本身就是这样的一种体性。也就是说，这个所谓的世间它是一种虚幻的，尤其是按照第三段法轮的这个抉择的方式来讲的时候呢，一切的世间全是课程。一切的世界呢，全部都是虚妄的，只有法性是真实的。所以说这方面讲的法性与世间呢，本身来讲是没有什么稍许的差异的。众生痴圣故着无而弃有，但是呢，这些众生呢，因为这个愚痴非常的这个炽盛的缘故愚痴非常的兴盛的缘故呢，着无而弃有。着无呢，就是执着无；弃有呢，就把本来有的东西呢丢弃了。那么就说是这个无和有怎么样理解呢？这个无呢，就是说本身不存在的世间二取法。这个二取法是怎么样？反正本身不存在的，它是课程。有呢，就是本身存在的这样一种这个法性的本体。着无而弃有呢，就是因为众生的这个愚痴非常的炽盛，不了解这个万法的这个真实性，他就是认为呢，现在在我们面前显现的是什么就是这个。他就跟随这样一种外面的事显现呢去开始去执着，开始去追求。所以说呢，就是说把这些没有的东西呢执着得很紧没有的东西就是在我们面前现在显现的这样的二取，我们能够感受的所谓的这个外面的世界和里面的这个身心这些东西呢就是本身不存在的，但是呢众生牢牢的执着这些没有的东西，而弃有呢就把这个因为呢执着无的缘故呢，就把这个有已经抛弃了就把这个圆成实的体性抛弃了，就把这个法性的体性抛弃了。所以说如果着无而弃有，根本没办法了解到这样一种这个课程的状态，没办法了解真实的状态，也没有办法去这个修持了。
这完全的第一个就说是这个真正最重要的它的原因呢，就是这个愚痴胜故。所以说呢，像这所有的众生流转轮回，虽然有各种各样的因，但是根本因就是愚痴，根本就是无明，根本就不了解这样一种法。所以说现在我们就是开始打破就是根本无明的第一步就首先要听闻这些问题。首先听闻之后呢就去思考后头就去修行，然后呢就慢慢把这个愚痴对治掉，把这个愚痴对治掉呢，这个过程本身就是一个转变这样一种这个烦恼的过程。所以说你的这个对治性越来越增上的话，你的这个唯品也越来越减少，所以这个时候呢就把这个没有的东西呢就不会执着了。所以说呢，在这个学这个教法过程当中呢，首先就升起一个厌离心。为什么呢？本身就不存在这些法，为什么我要去执着它呢？这个二取本身就没有的。所以说像这样的话，了解这个之后呢，自然升起一种修道心因为这个法性是本具的，所以说一旦有了厌离心尤其是大乘的这些通过了义的教法升起了厌离心像这样的话，他一旦知道这一切法一切二取法本身就没有的时候呢，他就知道这些法本来没有，那么就是说法性就本来存在的。所以他这个方面呢，就是升起厌离心的同时，他有一个深层的认知所以他修化的力量也是非常强大的。这边呢讲到了这个浊物而气有众生呢，确确实实的非常可怜的。也就是说如果现在我们还是众生的话，我们也是以前流转的因也是这个以痴胜故浊物而气有，通过这个方面呢开始这个流转轮回。所以现在的话要把这个有，现在我们抛弃的有呢，现在呢开始首先执着它，然后呢就把这个本来没有的二取慢慢去消亡，慢慢去把它这个执着抛掉。像这样的话就必须知道这个真实的含义非常这个关键的。那么下面讲第二个第二个呢就讲到了寻求如幻寻求如幻这个科判呢，就和前面是可以说是有连接。那么就是说是浊物而气有就是浊物而气，我们知道了这个众生呢，就是把这个执着没有而把这个真实的有去掉了。什么原因导致的呢？实际上就是对一切万法如梦如幻这个问题根本没有分别就把这样一种这个边际值这方面的法牢牢的执着边际执着的法牢牢执着，他不知道这些都是虚幻的。如果能够知道这个是虚幻的话，一个方面知道这个边际值是虚幻之后呢肯定他这个相应的这样一种法性，或者说真实的世俗的法性和这个圣应的法性呢就可以认知。所以说呢，这个寻求如幻这个科判当中，一方面呢就让我们了解一些万法是如梦如幻的，但是另外一个方面呢，让我们和这个前面第一个科判当中众生痴胜故浊物而气有这个问题呢再展开一个详细的论述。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实际上呢，就说是因为这个执着幻法，把这些幻法呢执着为有，就通过这个如梦如幻通过如幻的这样一种方式呢，给我们介绍了这样一种这个原因。我们知道了实际上呢，我们就是和这些这个愚笨的人一样，把这些幻化的相马执着为实有。实际上现在我们面前显现的这一切法就是幻化的相马，没什么差别。所以说像这样讲的时候呢，一方面了解幻化，那么在这个当下就能够知道它的真实性完全知道真实性。因为一切万法都是无知性的，所以说呢可以说是一切万法就说是真实性应该是如此的等等。下面你开始对这个问题做分析。如彼起幻思，譬说虚分别；如彼诸幻事，譬说二种离。这个里面呢，通过这个可以说寓意对照的方式进行开显的。寓意对照的方式呢，如彼起幻思这个譬如说诸分别。那么就是说，首先讲这个幻化以前讲过很多次了。实际上这个方面也是这样一种这个含义。实际上呢，这样一种这个幻化呢，就是说有个幻术师，然后有个木块、石块等等。这方面具备之后呢，然后就说是这个木块和石块上面呢本身没有这些幻化的相马，但是呢，这些幻化的相马就是从这样一种这个木块和石块上面显现的。如果说没有这个木块和石块的话，就是说没办法显现就可以这样讲就是说幻术师他自己在幻术的时候呢，在幻变的时候呢，必须有一个所依必须有一个缘起物，就是说有这个缘起物呢，它才可以幻化；没有这个缘起物呢，它也没办法。如果是没有缘起物也可以幻化了，这个不叫幻变这个叫做变化。所以说在这个很多地方讲及比喻的时候呢，它幻术就说是这个如幻和如化二者是分开的。就是如幻呢必须要有木块和石块这个是没办法这个逃避的，肯定是有这个。如果是没有木块和石块也可以变化的话，它叫做变化。就是有些瑜伽士他的这个风心自在的时候，或者他的心自在的时候呢，他的凭空可以升起来，他的新的力量就升起来。所以这方面变化和幻化不一样。所以说这个幻化必须要有一个这个木块和石块作为它的幻化的因、幻化的基，
这方面讲的，或者有些地方讲的时候呢，在讲大乘的了义当中讲，为什么众生有这样的幻化呢？如果没有他的这个给如来藏的本体呢，是根本不可能有这些的。如来藏的本体可以说是作为一切这样一种人界的基础，也可以这样讲。如果讲的更深，密宗当中还有更深讲这个方面，这个方面我们就不讲这个密宗当中安理方式，我们就完全是按照这个大乘的显教共同的这个方法来进行宣讲的。所以说这个幻化是它应该有个木块的石块，木块的石块就代表就是什么呢？就代表就是说本来清净的这样一种机吧，就是这样一种本来清净的机。然后呢，就是说是幻术师他开始念咒了。幻术师开始念咒，通过咒语加持之后呢，然后就开始就迷幻众生就开始迷幻的，众生开始迷幻就是观众的眼跟他的眼识受了损伤之后呢，然后就开始这个依靠，也就是说中间的话就是说本身来讲，观众和这个木块之间是没有什么障碍的，没什么障碍。他就追出的时候就直接可以看到这个木块的石块，但是呢，这个幻术师念咒之后呢，这个咒术就好像就成了这个自己的眼识和木块之间的一个什么障碍了，就好像成了个障碍，然后呢就看不清楚这木块石块，慢慢就开始显现这样一种相嘛，这些这个人呢相嘛，这个慢慢就开始显现出来了，然后执着越来越重，然后他自己的就被这样一种这个幻化的相嘛所迷惑，他就认为外面真是一个幻化的相嘛。真是一个幻化的相嘛，所以像这样的话就这样成立起来了。也就是说，如果没有中间这个幻术师的咒语的话，那么这一些幻变是根本不会显现的，根本不会显现。所以说，通过这样一种这个幻术师念咒加持这个木块石块，或者是说加持这样一种观众的眼识吧，所以像这样加持完之后呢，就开始看不清楚了。开始看不清楚了，开始出现了这个迷幻，所以说众生流转也是这样的实际上也是这样，中间有一个这样一种虚妄分别识，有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是这个虚妄分别的心识升起来之后呢，就见不到法界了。真正的法界是怎么样状态见不到了，见不到之后就开始执着，慢慢开始流转了。所以说呢，在这个幻术和众生迷惑之间呢，特别相似，只不过呢，这个地方有一个就是说幻术师念咒之前的状态。念咒在中间念咒的状态，还有一个他把咒术收回去的状态，有这个状态。但是我们现在具体要去分别，这样的话就是不好分别了。就因为就是说很多这个显教论点当中讲，众生呢迷惑是无始以来就开始迷惑了，只不过从这个方面有差别。也就是说，观众他对这样一种幻术的这个习气呢，他要弱得多。而我们现在呢，就是说是对这个一切万法的这样一种执着就是说我们面前所显现的这些相嘛，幻化的相嘛，也就是说三河大地这个人物。在我们面前显现这个相嘛，就是坚固的多的原因，就是我们的习气要重得多，我们受的伤害要重得多，我们所受的这样的迷幻，这样一种这个课程呢，它要厚得多所以说二者之间不同地方就是这么一点点。实际上的话，就是说是很多地方一模一样的。通过这样一种方式呢，我们都知道怎么样流转的特别冤枉的在流转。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怎么样去消除这样幻术，怎么样把这些这个面前的东西消除也是能够通过这方面呢，就是说清清楚楚的知道了。如比起幻师呢，譬如说这个起幻师呢，前面讲的这个，那么就是说它的意义呢譬如说虚分别，它的比喻就是说明这个虚妄分别。虚分别是什么呢？就是一他起就是虚妄分别实际上呢，就是说一他起就是中间，就是说是变气值和圆成是中间的一个体相。现在就是它中间，就像幻术师在观众和这个木块之间做一个连接一样，就做一个就是迷幻一样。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这个相嘛本身没有，但是通过念咒之后就有了这个念咒这个问题，幻术师念咒它就成了一个助缘。然后呢，就是说是本身在我们面前这些变计执着像这样一种这个三河大地就本身是不存在的，但是呢起了虚妄分别起了虚妄分别呢，就是对这个法性不认识。就有这样一种三界的心所有这些之后呢，开始分别开始分别之后呢，就没办法见到这样一种这个真实性。在没有见到真实性的同时就没有见到这个真实性的同时就见到了这些迷幻的这些外境。就是一观众他没有见到木块的同时，他见到了相嘛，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像这样迷乱和他的这个形象，可以说是就这样同时产生的，就这样同时产生。所以说我们在这个一他起的心识生起来的时候呢，就见不到法性的，见不到法性的时候，见到了这些一他起通过一他起做基而显现了这样一种这个二缺法，就执着它是实有就这么一回事情。所以像这样的话，如比起幻师呢，譬如虚分别这个虚妄分别就是一他起的心识。如比诸幻师，譬如二种迷。那么如比诸幻师呢，就是幻术师加持木块而升起的幻视，就是讲幻化的相嘛。幻化的相嘛，就是指这个地方的幻视的意思。幻视呢，就是已经幻化出来的这些东西。
已经幻化出来这个事物啊，就叫做这个幻视。所以说如彼书幻视呢，就是这方面就讲到这个通过这个观众的这样的眼神迷惑之后，他见到了这个外面的这个幻化的相马，就见到这个。譬如说二种迷呢，这个比喻所对照的呢就是二种迷乱，二种迷乱就是遍计所知性。遍计所知性呢，就是说二种迷乱，也就是说遍计所知性和这个相马二者之间呢是对应的。根本就不存在的啊，确确实实呢，完全都是不存在的。幻化相马本身不存在，所以说像这样一种这个遍计所知性所显现的二种迷乱呢，就是说人取和索取的，人取和索取两种迷乱的话，就根本没有啊，确确实实呢，我们就可以说是完全都是不存在的，二者之间就这样做了对应了。这个方面就讲到了这个可以说是幻视，它怎么样，就是说是升起了因缘，升起之后的状态。这个方面讲到了，然后意义当中就讲到了众生啊，就是说是迷惑的因缘是什么啊，就是虚妄分别。然后呢，迷幻的状态呢，就是二种迷，就二种迷。现在慢慢要跟我们分析，从这样一种三次性的就介绍如幻的话，非常的恰当非常的就容易理解的。所以说呢，通过三次性介绍这样一种如幻，又知道了真实性，又知道了虚幻性都是知道的。所以两种迷乱实际上就讲到了这样一种这个虚妄分别性虚妄分别性就从这方面呢进行观察。然后呢，就是下面再讲如彼无体故，得如第一义；如彼可得故，通达四谛实。那么就是按照前面这样的幻化这个比喻呢，如何安立二谛的怎么样安立二谛就从这方面讲的。那么就是说，首先讲到了他这个迷乱的起因、迷乱的状态，然后呢，再开始在这个问题上面去分别一个世俗和圣义谛，怎么样在这个上面去分别世俗和圣义？如彼无体故，得如第一义。那么就是说，如彼这个彼字呢，就说这个二取的迷乱吧，二取的迷乱没有本体的缘故得入第一义。你什么时候知道了这样一种幻化的相马，根本就说是这个无自性，幻化的相马根本不自性，没有的时候呢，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从这个所尽的角度来讲吧，这个时候就知道就说是这个第一义，或者我们就是说从比喻的侧面呢，先讲比喻的侧面，就是某个观众他突然清醒了，他自己就是说是突然清醒之后呢，他正在看那个相马的时候呢，在他面前这个相马还有事，但是他突然就是发现了，实际上我现在呢我正在处在一种迷乱的状态，因为在这个幻化的相马没有出现之前，这个咒术没见之前呢，我明明是见到木块的，所以说现在我所见到的这样一种这个幻化的相马，它不应该是真实的不应该是真实。那真实的东西是什么呢？真实的东西应该就是说这个幻化的相马根本不存在这个状态，而有木块的这个状态呢，它就是一种真实的状态。它就是说，也就是说，这个时候就是对于我们一种见的方式吧，一种见。这个观众他自己还能在面前的这样一种这个幻化的相马，这个还没有退却，还没有退失。正在看的时候，他突然醒悟了突然醒悟了。现在实际上我就处在一种迷乱的状态吧。那么这种状态呢，就是应该这个幻化的相马应该是不存在的。应该是不存在的。这样一了解之后呢，我们可以说从所取的角度来讲，从所经的角度来讲，他已经了解了真实了。那么就是说明意义呢也是这样的。现在我们正处在这样一种迷乱状态，在我们面前呢还有这样一种世俗轮回的法，一切能取所取正在显现。那么就通过这些这个传承上师的加持通过这些经论的这个教导呢，我们就知道了，我们正在处于迷乱的状态的时候呢，它本身就没有。所以说这个叫做从所经的角度，从所经的角度认识法界，从所经的角度得入第一义这个方面就说是从见的方式来讲的。然后呢，就是说如果要从修的侧面来讲，从人间的方式来讲的话，它就要深得多比这个深得多。也就是说，这个观众他自己知道这样一种幻化的时候呢，没办法摆脱。什么时候反正就是说他用什么方便也好，他让这样一种他让这个幻术师停止念咒了，不要给我念了。像这样的话，如果能够有这个办法让这个幻术师的咒术一停止，这个时候就不是一种见的方式了。这个咒术一停止他就咒术一停止，眼识受迷乱的因没有了。所以说这个幻化的相马逐渐隐没之后呢，然后彻底就这个幻化的相马不见了，不见之后呢，就见到了真实性就这个方面就是他自己真实的，不单单是通过他的见去觉知的，就是说是真实已经现证心智已经把这样一种这个真实意义呢，真实外境已经显现出来，就是这样一种状态。所以后面这个意义呢也是这样的，我们什么时候就是说让这样一种虚妄分别它不再起作用，让这个虚妄分别停止它的作用这个无明停止它的作用的时候呢，这个就是我们现证的过程。怎么样去现证？就前面我们讲了，通过质量道、加行道的方式来现证的，就通过这个方面去现证。反正呢，就是说是我了解了，我首先知道这个道理了，知道道理之后我就修行。我们要把这个准确的这个修行的这个方式准确的掌握，不能出错就比如这个观众他
他必须要知道这个因就是这个幻师，我必须要把这个幻师让他咒术停止。他就把这个机啊，他已经找得很准确，然后一下子去过去之后，然后慢慢就隐没了。所以现在我们如果把这样一种剑找错了，就是我们把这样一种使我们显现糜烂的这样一种它的这个来源找错了，那么你怎么样去修法啊？只能说是绕歧途了。所以说这个是我们要抓住它的根本，就是这个一他起心识，一他起心识实际上就是一种根本。所以说我们必须要把它的空性了解现证，把它的空性就说是这个首先把它实质变成这样一种这个如梦如幻的这样一种这个状态。然后呢，通过禅定的方式去这个现证，然后当然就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如果单靠智力的话，那么就很多就很慢。然后我们要靠这些他力或者说加持、上师的加持等等，通过这些方面一具备的时候呢，那么就我们的内心当中的执着慢慢开始淡化之后呢，像这样的话就开始这个真正的现证的空性。只要这个它现成空性现证了，外面的一切二取全部隐没，绝对的。我们就说菩萨入定位的时候呢，一切二取绝对是隐没的，根本不见，根本不显现这些不清净的法。完全是显现真如，就是显现空性或者显现光明。所以像这样我们就知道很清楚。这慢慢讲到了如彼不体故呢，得入第一义，就是从各方面呢就得入第一义的。然后呢，下面讲如彼无可得故的通达四谛实。然后呢，就是说是在这个世俗当中吧，世俗当中呢，你再怎么说他没有，反正呢他还是可以见到的。就像观众，这个观众呢怎么样，就是说内心当中确定了这个相马就是假的。就是假的，这个相马就是假的，怎么样确定？反正在他面前是显现的，反正就是说如彼可得故，这个彼之人就是这样幻化的相马可得的缘故呢，这个叫世俗这个叫世俗。所以说像这样讲的时候呢，暂时还没有办法遮止的时候，你必须要承续世俗谛就是从这个方面。那么就是关键他再怎么样，就前面我们讲，他再怎么样就是坚信这个相马没有，反正这个相马在你面前有，那么你在这个状态当中呢，你还是要跟随这个状态的。还是要跟随。所以说呢，在我们面前呢，现在通过文思的这样一种这个文思的这个途径呢，我已经诚信，就是说是一切外境绝对没有的因为这个事实根本会定的时候根本不可能存在，这一切都是迷乱的。你再怎么想，反正呢，如果你的习气还在的时候，你的这样一种这个它的因还有的时候你就没有办法逃脱。你没有办法逃脱的话，你就必须要承许，这个就是世俗这个就是世俗谛。我们就前面讲过，中观中讲也是这样的，唯识中讲还是这样的。反正就是说是这个世俗谛，中观医生来讲，这个世俗谛不是至宗就是说是这个观待有显现的心识面前，反正你有心识过就给你安利就给你安利。所以现在呢，我们现在是在哪个位置？我们要清楚的认识到自己，我们现在不是在圣义谛当中，我们现在是在世俗当中。世俗当中就要承许世俗，叫跟随世俗的因果的规律来，就是办事情。所以该承许的因果还要承许，该修的道还要修，该做这些福报或者说是这个守戒的都要做这方面就是说它世俗当中的一个规律。这个方面叫通达四谛实，这个实呢就是真实的意思，说通达世俗真实就是通达真实的世俗谛，就有这样可得，有这样一种二取可得，有这样一种一他起心识可得，有这个可得的缘故呢，我就要承许就要承许。但是我承许我并不是说是就说是这个可以说实质的方式去承许的，我承许我就是说是如梦如幻的方式去承许，因为这个相马就是如梦如幻的，所以说这样有二取执着一他心识就是如梦如幻的。所以像这样观察的时候呢，就是讲这样一种世俗谛呢，这样承是承许但是呢，他就说是课程或者是一种这个虚妄的状态，暂时的是必须要承许的。这方面就通达了这个圣义谛和世俗谛的这样一种自信。然后通达了这个自信之后呢，那么就容易修法了。下面就像该正的就正，该断的就断。这方面的话就下面就开始慢慢趋入。我们今天讲的这个地方。